来，找得到，你去倒。来，来，干我。来，你们两个人来。注意看，鸡蛋，注意看。开始啊，用啊。我也想要。往那边啊。你要干嘛？你回家了？对啊，在房间有这样的声音。他怎么来了？太小。注意看哦。你们用眼睛观察，有问题可以问五木。哦。等一下那个把苏亚，哦，不错哦，等一下可以换人。啊，好香的味道，很像咖啡的味道。没有，应该是红茶吧？浇，要不热水？黑了。好来。好香啊！回来看看。好，那个老布拉斯，好了，你刚才去做科学人，现在让你当卢卡人。来，看我们他们动作。刚才在当阿姨。哎，不是那样，你看我们的动作。它要变色了，变，抠抠。变成这样，就变绿，一直变那边。这有感动吗？小心我很烫哦，不要用手。靠近那个香蕉叶的话，就不要太用力啊！你们看五木的动作，就知道。我说过来。轻轻的，那个手不要往下面去。哇，我的眼睛。哇，香蕉叶。小心。小心哦，哦。香蕉叶不要变。你摸吧。大大。小心，这个手尽量不要掉下来。不要。来，好了，等下。给我们的指令。哎，我拿着这个呢？在哪里？用哪？在水果。哦，在这。来，我们看。哦，用完木头之后，用那个树叶。现在就不要，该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木头拿掉一半之后，要用树叶这样打掉，因为那个我木头没有办法弄得很干净，拿掉那个土。如果不用树叶的话，我们打开里面的话，那个土会掉进去，那个瓦扎比的那个。等一下。那里面是什么？好了，那先那样，一个步骤来，注意看，最主要是土不要。我们是边拖那个边把那个刀拿掉。剪刀。不是你说那个吗？有一定的用一定的。树枝吗？没有，只要有叶子的这样子。变色了。老师一定要用香蕉叶吗？因为它的叶面比较大。老师看过的，我们他们也有用那个樟树。新来也不行，太小。你看那个石头上面的那个沙土就比较少。如果我们没有这样做的话，所以这个环节也很重要。我们看到了，那下次如果有机会参与部落事务的话，他比我一支笔。那个呢？那不要动它，那个有土的那个不要动它。有土的。有的，而且不行。等一下。我出来了。没关系。这是什么？瓦扎比呀！哇，它出来了，你看。这是什么？瓦扎比来了。瓦扎比。慢慢的，老板师慢慢的。我们推到旁边的，我们再推掉。
小心小心，这个会那个土会下来哦。毁了。没有，这是熟的吗？还是烤焦的？烧焦的。那就明年的。这个要小心，那个有土。那是什么？那个土就这样。老师，这些那个是什么有土啊？老师，那是什么？烧完了。那个刚才我们做的那个。坏掉了，掉了，快吃了。还可以呀，就是烤熟的呢。还有一层呢。那明年烧焦了一下。俺洗了个不多了呢。那明年呢？为什么全部爆出来了？定位掉。当然会掉吗？刚才用这个吗？先把那边的石头干木。你是干木吗？干木吗？不是干木呢。我们已经毁掉。已经被毁掉了，是烤熟的。不是毁掉，是爆出来了，已经坏掉了，爆出来了，不是毁掉，是爆浆出来了。不能吃的好不好？还可以，里面的还可以吃。小心小心。外面的还可以。老师很怕吗？摸了看。还怕？不会呢。摸摸看。小心小心。不要摸这个。要用这个。明年的鱼。哇。我看。哦，里面还有。好吃哦。毛腿部。看好，不可以乱看，不可以看大屏幕。对呀。摸了看。看什么？做爸爸给到了。对，小米。还有烤焦多久了吗？你那个40步。往上面。有些烤焦，有些没有烤焦。先两往上面。你看，都很好。给它煮熟了。哎呦，去哪里了？烧焦吃太多了。啊？烧焦了。让它烫一口。快打不对。再说。哦，好吃呢。你要被吃。要用这个啦。啊，就没了。没办法。哇，关了。太久了。太久了呀。太久了。那个把它给我们那个，哇，太久了。lah betul aku berlebur. Uno. Lalu aku carikan toko udah 太好吃了。 semuran. 太好焦了啦！ Oke ibu. 烧焦了，太久了，40分钟。太好吃了，坏掉了。奶油。我想吃。不是，那是气死。我也想吃。气死面包。早就已经坏。我要剔除。坏了还是？对呀，烧焦了。可以吃吗？对呀，给它不能用。还可以吃吧。可以啊。只是变 NG 了。但是对 NG 的。但是烤焦了。对。NG 晚上。烤焦了，要不然我才能摸那个下面嘛。如果那个泥土下面就是哦，那是我们去哪里？烧焦了。烧焦的不能吃，要你们种什么东西？烧焦了。还可以吃啊，变硬了，对。而且还完全粘在上面。还有讲什么鸟？看，要么。那我们以前人是用以前
mau bagai-bagai. Inilah. Alah. 阿拉，只能拿那个了。开锅了嘛？烧焦了。都蒸烧焦了，烧焦了。可以吃吗？还可以，好了，好，走。还可以，只是烤焦的地方要挖掉。我再搬这个。来，把它给我。我操！没事，擦。有人了。好吧，好吧。哇，那么可惜。拉够热它，40分钟。那么可惜，所以会发生火灾。应该这个半个小时就够了。哇，不能吃了，很可惜。不能吃了，很恶心。来呀。直接有这一群。旁边还沾拿掉。没有，这是嗨，那个10块啊。太久了，所以这样。吃。40分钟。很烫哦。只有男生才可以这样子在旁边。你看我家的吃嘛。Masa ada kayak pinuan aku dah abur. 好吃。烫，烧焦的比较好吃。我也有吃过烧焦的。什么叫烧焦？烧焦。哪里有？耶，我是可以吃的。耶。啊？那不是看，好了，马祖，那我也吃好了。不要粘在手上， Ala amura di kun. 拜托。酸酸的。好吃呢。好吧，这样弄吧。Yang kusi. 谢谢。你看，没有味道。都吃。草莓。不要吃，我不要吃。 Mana kayak? Kalau kayak belum. 我也是。草莓。 Kalau aku nyesnya jauh. 不要吃了，因为我们那个油太少了，我觉得先不要吃。它是这个。那个油太少了，所以那样。很可惜，很可惜。烧焦了，你看。好掉。好焦的比较好吃了。谁自己拿的？谁？没有，因为母母叫我拿，然后我说谁自己拿吃的？我没有拿。谁？哎，等一下。谁？谁？为什么？你看这个全部烧焦了。掉。来，给你。要不要拿？来，要不要拿？很烫。要放在这里。对。太久了。太久了，所以这样，你看烧焦的就这样。烧焦的就很硬。对呀，那烧焦了。烧焦的边边那边还是可以吃。看起来比较。对呀，烧焦的很好吃呢。不要先戳。你在干什么？你在干什么？你看这上拿掉。这都叶子拿掉。石头，叶子。这都石头。等一下那个，我先把这个。被你做不要，他会把那个。你看那个那个。老师叫他吃的。他是我们的指导官。没有成功，烧焦了。太久了，应该半个小时就够了，因为这个是40分钟。这个可以，这个边边还是可以吃。那烤焦的可以吃吗？不行了，它很硬，很硬。怎么知道？想想看，如果你烤焦怎么办？ Normal siapa yang di situ nanti. 哦，下一次会成功了，哎，这一次不成功，下一次了，啊，好，拿到下一次就会成功了。拿到边边，我整理一下。你看这边都爆掉了，这个麦，你看都爆掉了。
好旧。你们那个其他没有拿的人，不要放地上，放上面一点，把那个刚才的那个香蕉叶都丢到中间。把那个刚才的香蕉叶木啊，这里还有那边的香蕉叶。那继续。要把老师那这些香蕉叶拿掉。还是要稍微。好了，那就好。你干嘛拿啊？赶快。好吗？等一下里面没有塞入那个坑，先做完。没有关系啊，反正我们已经有努力了。拿，不错。现在还是那个我吃。来那个把这下来。不叫了，吃掉。不叫了。好了，先做。我们也真老师，我去上厕所。哦，太久了，太久了。还是有一些地方可以吃了。对啊。不行了，这个。这个面你发的可以吃啊，这个面。啊。好。没有味道，还吃。好，现在这样子啦。哦，老师听过的。哦，就是下次可能我们的像这样子火，可能对这个我们刚才弄的过程是太大了。如果火太大的话，可能就是要加不了呐。不了，可能就要多保护几层。这就是经验，要累积经验。哦，好来。哦，如果我们还是用这种我们今天做的方式的话，那可能40分钟、30分钟就可以拿出来了，就会比较完整。哦，所以40分钟啊。每年都有用这个每年的经验。那通常这样子呢，老师听过的哈，就是说像这样子有教掉很多地方。哦，那我们就是在此严肃的跟部落的男人要讲，我们今年的收获季之后，这个还是一样很好，要带现场男生都要吃嘛，那古拉沙布拉，然后会分一点让你带回家给你家里的老人家吃，他就很高兴你有来参加我扎比，哦，来一起做男人的工作。那这个告诉我们是说，今年我们部落要特别小心，特别注意有关火的东西。懂吗？懂。哦，因为它这个有焦掉，有点超过。那我们在日常生活中，它不是一个完全的迷信，只是说我们要多注意一下有关火的。哦，如果说水，那我们就要注意有关水的问题。哦，不管是只要是从水开始发展出来的，我们就要去关心。那我们今年我们这样看。哦，明年我们会成功了。好，明年我们就要更成功。失败了没有关系啊，明年再来成功。好，我们来那个五木呀。好，我们跟五木跟这个扎比合照一张。我们哪根？好来。来。拿。过这里，莫干。我们到那边，那个场地才会看到。过去。然后我们给那个最认真的那个打干闹，今天整个我跟五木一起拿这边，哦，没了，不那么干。我还拿这个。好，其他人到两边，哦，跟五木一起合照，这是个很好的一个经验哦。我的手都是黏的，过来。好，还是帮忙拍。好，3、2、1的时候就马拉那个我预备，3、2、1。马拉那个我起来。好，沙宝，我们慢慢的走过去。那个扎比还是有成功哦，还是可以吃哦。只是我们今年要稍微多注意有关什么的水工。但是今天我们只是要让小朋友知道说，注意听，今天我们是要让小朋友知道说。这个扎比需要的有哪些东西？
好，老师会跟那个赖老师想办法，就是弄那个学习单。这笔需要哪些材料？昂阿杜的那个不了，还有男人都要配一把刀。好，整个工作的流程。哦，还有男人在等待的过程中的教育的一个过程。哦，还是有人会从这边听，从这边出来。好，所以每年都要做，每年都有要注意的地方。好，所以它不是说会让我们说哦，这可能会会伤害到我们的什么，不管是天主教、基督教还是心理会、安息日还是什么，没有，只是要叫我们多注意，懂意思吗？哦，好，一来。他们在唱歌了。子高，你帮哥哥拿那个脚架。哦，对。全归不拉的。来了。要小心，用头脑怎样拿比较好走路。手响了。我们没有成功了，烧掉了。太久了。没关系。应该30分钟就够了，哎，40分钟太久。啊，出去了，妈妈呢？哎，姐姐，你那个？让他们走回去了。啊，回去了吗？啊，小宝呢？哎，吴小宝。好，好。好。哎，已经叫来了。那你不在？老师那个男生呢？这里。他的笔呢？我们是吧？笔呢？它上面不是有笔？知道？谁去拿的这个？它上面。它上面。好。先洗手，男生。我先洗手。也已经洗了。上面的还没有。啊，老师，我们就这样做。你就点点放。边边。我就说不要自己动。我没有吃吗？他从昨天不想回家了。对，大家轮流去吃话。老作业你怎么可以先吃啊？老师叫他吃。再给我。好了，就可以吃了。还没，女生不能吃。反正我这还有。女生不能吃，那这个男生不能吃哦，是这意思吗？好了，可以了。那个小布拉斯。过来，来，男生先拿。这个通常是我们在那边结束的，当然我们这个不是真正晚照片，是要让小朋友学习说，哎，为什么？因为有些人还是会参加像神山的一些小朋友，可是他们根本摸不到，根本拿不到，甚至于爸爸妈妈可能不会让你们参加，因为太小了。可是刚才吴木有讲，他5岁、6岁、7岁，他就在参加晚照片，而且配刀。哦，所以这个是一个我们的部落的一个很重要的那个一环。哦，所以小朋友要记得，他没有什么邪魔歪教，没有，就是一个大家同心协力、团结合作，从头到尾，请问有一个人的工作吗？没有。都是大家一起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现场其实我们分开来，不管怎样，还是要吃，好的话还可以带回家分享这样，哦。看到？自己剥掉那个不好的地方，哎，不能够。先丢到旁边。阿猫，这个可以切了，然后留一条。好。好，那个可以带着女生看怎么切。来，这个慢慢吃，一点点吃。
其实它还是有那个原味披萨的味道哦。对，你买了没？有没有吃过？啊，妈妈，我工作在吃。你先忙了。我一直先来。来那个有经验的。你看，先切掉一个角角，这边吗？哎，直接对用力，好拜哦，我以为老师讲然后呢？然后就差不多就这样了，就应该大家就够。 OK 好。也其实是看人数了，哎，大概这样。刀子不用抹油哈。不用速度，所以速度要快，然后再放一点感情。耶！谢谢妈了。因为那个刀子很利，不是没有，我们切太流畅的时候，超力气很大。你的手切了就可以分了吗？还是？还没。对，他们都这样的。我在家里用那个。他们都用这里哈，然后就这里。你要一点点。现在还要再补一点。还有我们最辛苦的摄影师不粘油，好，谢谢。哎，好，圆哦，有餐饮，男生一定都要吃。最认真的，通常你做到一半，老人家就直接这样子的，就给你吃哦，还蛮好玩的。这是不是妈想要说？我是妈想要来，怎么晒？这个那个怎么晒比较有可能？老师都洗手了哦。如果怎么晒在的时候，它就那个桌子不是干净的吗？来，那个，那你吃。坐下吃，坐下吃。哎，女生可以吃到这个，可能有生只有一次哦，对不对？没有他们的家，如果有男人有参加的话，对。可是通常都是感恩我们先吃。好了，好好吃哦。好吃吗？我喜欢吃焦的。那老师还可以再吃吗？哟，还有很多人还没有吃呢啊！我以为说还有很多人，然后就快一点吃。哪里妹妹？有没有像披萨的，比披萨还香一点点？哦，这种放屁的时候应该特别香。哇，嘎吱嘎吱，咖喱咖喱。等下老师拿一点那个给你。很脆。好吃啊！这个好。哦。哦。就切这个的时候，绳子不用先拿走吗？不用。不用哦，就围在上面就好了。来。坐下。剩下的我带回家。哇，脆的哦，脆的哦，小脆小脆。小翠是法医。对啊。我是跟我有亲戚关系的。你知道那个吗？这个那个不能拿过来，那个里面的放桌上的。结果没有一片一张就好了。给我。按住街有把全部都吃完了。我把里面这边来。喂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咬大口一点。不是我没有放屁呢。要不然是你先吃，是你方便。另外一边这边。哦。好吧，大哥，剩下两块是。哦。那边吗？他们昨天
实验。我去。都是叶子很难切，尤其是切到这个中间的那个茎的地方，然后还有外面那个沙粒的地方很难下刀。那个哇，差不多一户老师搬家的带回家的，我们他们就这样。哦，然后带回去给我们吃，爸爸妈妈吃或者家人吃。然后如果没有你家没有吃到的，就代表你家有没有男人去？没有。哦，所以去给你们我们给妈妈吃。哎，等一下跟阿爸一起吧，你拿妈妈饭4个阿爸。哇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那你试试看嘛。这个我们给我们那个，我们从蚂蚁要采那个香蕉叶其实没有差一点点这样。啊，从这边来。哦，你喜欢吃？你给我们的那个长治马哪里了？以前是哪一村了？九如。九如的朋友多吃一点这个。哦，谢谢。没有平地人吃得到。对。因为平地人习俗又不一样啊。那个空头油啊也很好吃啊，对不对？其实也是有那个土的味道感。来，那个土的味就可以吃了，脆脆的。那我留给他吃嘛。了不起。还没有来，不能吃吗？对啊。好了，那个。生气是连香蕉也被吞进去，你直接这样吃。直接这样子。哎，放过去了吗？好了，男生坐下，那个女生要给我们分享他们做的阿拜啊。阿拜。不要接水，我要把水把火扑灭。再拿那个香蕉叶，有看到？再跟老师刚才一样那样。然后，马上坐下啊。那个女生帮忙发1人1个阿拜，撕破给老师。一只手拿一个，一次可以拿2个。然后给的时候你要说沙宝这样哦。女生。女生会给你，就说沙宝，然后你丢到火堆里面，然后女生就会说，你们叫什么啦？那个哦，然后就是沙宝。好黏哦。太小了啦，老板。哎，太小了，怎么包？那个里面的大一点。包。还没有吃肉而已。这个分享的东西一定。爸爸，你要放麻辣烫啊？这他们的成功了？没有，他们有一个会破掉。哎，咬到这一口。放汁。我觉得那边这样，那我就这样。要把这爱吃哦。还没。只是没有多。我这是这个不的，不是那种。这个可以吃哦。还没。但是它有那个叶子不能吃。喂。这个吃。还没有吃啊。要吃了吗？还没。这小一点点。我用甜的。我用甜的也算吃呢。我用甜的。妈，那个放那边了，等一下我们都没有吞下去也算吃。还能把味道吞下去。我一直还在准备。来抓老师的手。来。
那个按粘了。哦。现在不能吃。我说快要掉了。哦，对。刚刚还没有吃。哎，女生也可以拿了，女生也可以拿了。然后坐在男生坐过去，女生坐一边，男生坐一边。老师呀，你看那窗户有小猫。干嘛拿我所以那个已经哇，这比较好吃的就是做完的时候马上吃，刚出炉的那种。然后这个吃了吗？可以吃了。你坐下吃啊。不行。我说可以吃了。可以吃哦。老师快吃哦。等大家都做好就吃了，要一起吃。做好了吗？里面不是，除非你们里面有那个老五摸老感恩。你是的话，你先吃吧。哎，你还没吃哦？吃了。有小猫味。有生鲜的。他先吃了啦。我没有很老啊。谁说的？还有人呢。哎，原来你们在那边吃哦，他们在等你们的呀，坐过来吃。对，就是你。就是小姐。你看这个叶子。你刚刚回来了吗？感悟他们有拿了吗？有啊。好。好，我们要大声一点，感悟木马拉嫩啊，我们就开动哈，要让他听到哦。哦，预备，起。哎，头发，还有头发。也会掉了。待会咬手啊，咬到手，啊又粘到裤子。我的手要粘起来了，要等到一半擦一点。怎么不以为一条？会多，然后一条，可以了。看我这看我。哎。那个，都是。哦，好什么？什么？炸皮。对呀，妈不错。嗯。嗯，好了，反正就。